最近 Rain 虽然经常出现，但不是以 The Uni Plus 导师身份，便是参加综艺节目，让大家都十分想念他独树一帜的表演。幸好即将回归的 Rain 也将在电视上带来回归特辑了。 Rain 将于下个月初发行迷你专辑 My Life 《爱》，同时将于11月21日前往 KBS 电视台录制个人回归特辑节目2017。 Rain is back 被誉为表演之王的 Rain 将在这场特辑中大展出道15年来的精湛功力与舞台魅力，不仅表演最新专辑中的歌曲，当然也有早已被无数后辈致敬过的经典畅销曲。特别的是 Rain 更将与 The Uni Plus 中的参赛者一起合作，携手表演最新专辑主打歌，师生联手的场景精彩可期，千万别错过12月3日播出的2017 Rain is back 啦。 K-pop